种植物的燕窝了。哦，就是要晒干，还要晒是吗？对，流出来的那种树水，然后我们给它采集回来，给它晒干，就是这种。哦，怪不得呢。叔叔阿姨们啊，上次我给我妈买了差不多将近1斤，你知道吧？我妈吃完，我爸吃完，每天吃，你知道吧？去跳广场舞都老有劲了，真的。哦，上次我在泰国买的好像都没有你这个好，因为什么呢？因为我当时买的是280一斤，就泰国嘛，就是你这翻过这个山就差不多到泰国那边了，是吧？你怪不得你这离他那边那近呢。我买了是280一斤，还打折，这是我在泰国沃尔玛超市买的价格。哦，那小亮你买的太贵了，我们这里30块钱，山货老板来收的话，给我们30块钱1斤呢。那既然你爸爸妈妈喜欢吃，我挑几颗大的，到时候你带回去给他们。啊。哦，小薇说挑几块大的给我爸爸妈妈，小薇确实挺好的，真的。小薇你真的善良啊，哎，你这怎么才30块1斤啊？小薇，你是不是那个山货老板很黑啊？哦，山货老板不黑哦，他长得很白的了。不是我的意思，他给你们30一斤，自己卖280，山货老板是不是给你们这样说的？这东西我收过去拿大城市卖，只剩你们几块钱啊？哦，对的，对，你怎么跟那些老板说话都一样呢？我是做生意的嘛，我了解，小薇啊，你这个你可以换个老板了，这个老板不实在，是不是哥哥姐们？这老那倒没有哦，因为我们整个寨子咯都是一个老板咯，而且老板每一年都会过来的，都过来采我们这里的山货咯。哦。你小亮，我这里有煮好的了，你要不要尝一尝嘛？你拿我看一下。这个呢是刚刚我在因为我阿奶马上要回来了，我给她煮好的，这个就先给你吃吧，你看一下。小宝马上也要回来了啊。小宝也经常吃这个，身体可棒了，你可以看一下啊。然后你加一点，这是我泡好的，加的红枣啊，然后枸杞。左上角给你们发了个1万的福袋哦，你意思小宝也吃这个是吗？对了，小宝经常晚上可喜欢吃这个了，我给他放了一点那个黄黄的糖。哎呦，小宝也吃是吗？那我尝尝，我尝尝。你尝一下，我尝一下。我正好没吃完，我尝一下。小宝也吃这个。哎呦，小薇，你这煮的太好看了吧！我看一下，你这比我之前给我妈，我吃了一口挺甜的，就是刚才我抽了那个 smoking 啊，我感觉喉咙都顺了。你煮的太好看了，还放枸杞、红枣，我都不知道还可以这么吃，亮晶晶的还拉丝。小薇，你到时候在城里有。小薇啊，我听说能拉丝都是很多很多年的老树以上才可以的。对了，小亮，这山货老板说了，要50年以上的那个树才能盛出这种拉丝。对，要很看到没有啊？他们说这一碗啊可以顶上100张面膜，里面有大量的膳食纤维、微量元素呢。你这个真的是太好了，比我买的那品质好的太多了。哎，我肚子饿了，刚才我尝了一口，确实挺好吃的。那小亮，那你吃好的话，对，还可以放鸡蛋。那你这个样子吧，你拿10斤回去吃吧，放在干燥的地方，可以放2年呢。我刚才看了个手机啊，我看好多粉丝说想要，我跟你聊半天忘了。主播我也想要，你们也想要，不是你们也想要，你们想要的打个想要来，我先尝一下，我刚才尝了，挺好吃的，到时候我请你们吃啊。你们想要的话打个想要来。小亮，是你的朋友也想要吗？那你拿回去了，你直接拿回去，不用。你看这个就是刚刚才这个可以当饭吃吗？你看这个拉丝，这可以当饭吃吗？因为我阿奶和小宝呢，平时都是早上吃这个，晚上吃这个。我刚才跟你聊天忘看手机了，我看了好多朋友发的消息，他们也想要，让我帮他们问一下，能不能给他们带个2-3斤嘛？他们也是给父母带一点。那小亮，你朋友要吃的话，我直接送给你了，你带回去给他们吃嘛，没关系了，我给你挑大一点的了。不是小薇，你听我说，他们要的多，不是他们都在北京、上海、深圳这个地方。我请问一下，你这里可以发快递吗？到时候可以寄点给他。那倒是可以的，但是要去镇上了。快递能寄是吧？他们要也不多，就2-3斤，这个你看吧，你怎么给他算价格？那小亮啊，都是你的朋友，你把他的地址告诉我，我直接寄给他就可以了。你看这样不用花钱。不是，怎么可能不要钱呢？你说一个人2-3斤，10个人嘛，也有几十斤，对不对？
那我到时候按照那个山货老板的价格给你，好吧？那不是，那我意思你得收钱啊，对不对？那这么多了，那就是说，那就按照山货老板的价格嘛，就30一斤咯，30一斤得了。小薇，你太实在了，你把这个30一斤，到时候我就挑2颗那种大的黄黄的给他们。不是你加一点钱呗，你赚一点呗。不要啦，小亮，这几年就是一直卖的是30咯。不是小薇，我还真是服了你啊！就是说你看，你给朋友给我们也是30，小薇啊，这个1斤可以吃多长时间啊？这个1斤呢可以吃3个月，然后呢2斤可以吃半年呢。意思这个血燕2斤可以吃，吃2斤就是60块钱可以吃半年，那一天才几分钱，我看着，那挺好的嘛。那快递费多少啊？快递费我们这边是8块钱。快递费8块钱是吗？那哥哥姐姐们，你们都是想要是吧？那小薇，你帮我看一下，我看的挺好的。那这个是煮好的，这个呢是刚刚泡发出来的。好了，我知道了，小薇，我刚才看了手机，好多阿姨私信我问我说想要，我看了好多阿姨都识货，因为什么呢？都知道大山里的东西都是好东西，毕竟这不是加工的，这是天然采摘的。手里拿钥匙找钥匙的有没有？晚上数星星的有没有？早上一起来口气很大的有没有？叔叔们抽烟有没有？有没有？今天小亮那就请你们尝尝这个血燕，58块钱2斤，快递费我出了，这样行不行？哥们，行的话打个行了。小薇，刚才快递费不是8块钱吗？那就是58块钱，我给阿姨们2斤，然后直播间现在是2000人。等我说2000人，那每个人说实话，我家没有多少他家没有多少，两斤，我家只有60斤呢。对他家只有60斤，然后呢，58块钱2斤，然后呢就分成30份，好吧？我就上30单，给有需要的人拍，好吧？上厕所等半天不出来的啊，就是早上就是是吧？我就上30单，等一下我给做个链接，好不好？好的话给我打个好来，就1分钟链接。然后呢，小薇你给他们讲一讲，好吧？我现在上个链接，好吧？我做个链接。那这个样子吧。如果你朋友他们都不知道怎么吃的话，我可以给他们讲一下这个血。小薇你说，我在申请链接来，如果你们是一个人吃，那你们就寄过来，我到时候用袋子给你们装好哦。然后呢，你们就拿出2颗，然后放在这种碗里面，玻璃碗里面，然后你就放，前天晚上就是晚上睡觉的时候给它放2颗，然后第2天早上，然后你拿出来，然后泡发好的血燕就是这种样子的拉丝形状的。但是你们要用冷水泡哦，不要用热水泡，然后用冷水泡发出来的血燕就是这种。但是这个水咱们就不用了，把血燕全部给它盛出来，然后呢再在里面盛出来之后，再拿到那个蒸锅。现在在这个位置啊，叔叔阿姨们我就上30单，因为直播间现在1500人，你们自己拼数数，有需要的去拍啊，给自己父母去拍一单，然后自己去拍一单，好吧？因为现在孩子都不在身边，你们自己要对自己的身体好一点。这个右下角这个小黄车你们也可以拍，58两斤，58两斤啊！你去看这个实不实在啊？你看一下实不实在，58两斤啊！右下角这个小黄车啊，右下角这个小黄车，我只上1分钟啊，叔叔阿姨们，就是没有多少，因为它是自己采摘的，好吧？那你们小亮呢？这个之前是我在那个，泰国沃尔玛超市买的，198啊1斤啊，现在只要58两斤，你们自己可以拍啊，我请你们尝一下，好吧，叔叔阿姨们，你们自己可以拍。叔叔阿姨们，如果就是说小亮你的朋友们他们拍的话，你们等一下拍了之后，然后呢，你告诉小薇教你们就是说做法以及吃法，这个都很方便的了就是吃了的也是饱的了。对，晚上不吃饭了可以拍一单吃个可以加红枣，还有那个就是
小孩呢，就是小孩也可以吃，就是长辈也可以吃。如果呢你要吃的就是有一点味道的，然后你可以在里面加一点那个纯牛奶，然后就一起蒸也是可以的。就你刚刚有一个阿姨问小薇你的皮肤为什么这么好，对吧？你一年就是说你大半年吃这个的话，就相当于你每一天你的皮肤敷了30张面膜，跟那个燕窝的那个是差不多的了。还有5单啊，哥哥姐姐们，这个说实话很少，它是那个天然的，它不是人工的。你们可以给爸爸妈妈都拍几单啊，多拍几单，58两斤就30单啊，30名额，现在还有。